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马克西，欢迎来到马克西说澳洲。那我们今天继续呢，我在上海的这个算是游记的 vlog 视频啊。那我们今天呢来看一下上海最大的花鸟市场，它呢是位于上海的兰陵花鸟市场，具体的位置呢在普陀区临时路啊，还是非常有名的。那这里面呢，可以说囊括了所有你可以想得到的宠物啊。我这边看到的啊，就有猫、狗、鸟类、虫类，还有各色的水生动物等等等等啊。价格的话呢，也非常的便宜啊。那我看了一下，这个狗的话，基本上价位在1000多到2000多左右。猫的话呢，要看具体的品种，基本上会稍微贵一点啊，在2000多到3、4千的价位都有。那相对来讲的话呢，这边已经是规模最大的花鸟市场，你也可以货比3家啊，来选择自己比较合适的。我们最后呢买了2个鹦鹉啊，是50块钱一只，一对的话呢是100块钱，送了一些鸟食和一些基础用品。我不知道这个价位算贵还是不贵啊，反正比澳洲的话肯定要便宜得多了，这个是毫无疑问的。但是呢，如果你在这边买猫猫狗狗带到澳洲的话就比较麻烦，有很多的手续，还要做免疫检测等等啊，花费是不菲的，所以呢要看是不是值得。那除了宠物类呢，花鸟市场嘛，自然少不了花啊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也有很多的这个植物啊、花草在售卖。那冬天的话呢，比较流行的就是水仙花了。水仙花的话呢，根据不同的大小，价位也不一样啊。买个10块钱、15块钱的回去养一养，还是非常方便的。而且水仙花呢是比较容易养活的。现在镜头给大家看到的啊，就是这个虫类啊，我们可以看到都用布罩着。价位的话呢，有便宜的几块钱的，像贵一点的啊，大蟋蟀、叫蝈蝈这种的话呢，也有50、60块钱的。但总体来讲呢，肯定是比澳洲要便宜啊。澳洲呢，一方面是没有，即使有的话呢，这个算汇率也不划算，对吧？总而言之呢，我觉得如果说是有计划想要买花草或者说宠物啊，陶冶一下情操的话，这里呢是一个好去处。而且呢，因为有这么多的店，你完全可以货比3家啊，是非常方便的。其实呢，它旁边啊还有一条文玩古董街，但这些东西呢我就更加没有研究了啊，没有发言权，本身兴趣也不大，所以就没有拍了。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，也可以去隔壁街逛一逛。总而言之的话呢，我认为如果要来买宠物，来这里看看挑一挑还是挺不错的。接下来的视频呢，我就不解说了，大家就自己看吧啊，具体有哪些东西出售，感兴趣的话呢，我还是挺建议去逛一逛。
这里面有些故事。看到Joe Biden了吧？哦，Joe Biden，狗狗啊，看Joe Biden。他这个带